现在又来医院看喉咙，本来不想看了，这个声音好很多了，就是一到晚上咳个不停，又来看了。妈妈，啊？是不是多人？刚才医生不在啊，现在有人排队了。等一下吧。啊。妈妈，快点，哥哥准备放四收了。要等啊，没办法啊，他自己乐里去的嘛。妈妈，哥哥放晚自习了。8点半了吗？啊。不理他，等一下拿药回去。妈妈，走了吗？等一下，我看一下这个药跟上次一不一样。啊。快点，给我吃。这个是药，不能吃的，什么都是给你吃，生病了才吃药，知道吗？这个是妈妈的药，知道吗？你不要拿来吃哦，知道嗎？這個不能拿來吃的哦，姐姐。唔可以攞嚟食的。走了，我們回家啦。啊，媽媽，哥哥來啦。他怎麼知道我們在這裡啊？不知道，他隨便找的。他肯定不是隨便找啊，他能找的。哎呀，這個老大放晚自習了。你怎麼知道我們在這裡啊？哥哥，你怎麼知道我在這裡啊？隔壁那個阿姨她說你來這裡看喉嚨的。這樣子啊？我以為你猜的那麼厲害呀。你不怕嗎？自己走過來啊。不怕，我同學剛剛還沒回家，我就跟他一起過來啊。他經過這裡了。你下次你不要走過來啊，你在家等我。這一條路黑麻麻的，改個彎就到了。